지금 누가 쫓아오는 것 같아요. 오늘 저 너무 무서워요. 일단 사람 무시하는 놈들은 진짜 넌 진짜 죽어볼래? 배정태 씨! 여러분은 모두 죽었던 사람들이에요. 各位观众老爷，大家好呀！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述365逆转命运的一年第六集的故事。上章说到，小林看到李欣收到的花篮，觉得下一个死的会是自己，崩溃的直接晕了过去。之后李欣吩咐手下去调查花篮的来历，佳佳越查越感到奇怪，他怀疑李欣，觉得之前的花篮就是李欣送的，所以对于出现在会议室的假的花篮感到很奇怪。阿柱心里也乱得找不着头绪，不知道可以信任谁。后来小林怀疑花篮是大神送的，大神却一口否认了。阿柱想办法让大神黑进网站，寻找发广告的人的地址，之后找到了送花篮的人，没想到还没赶到地方，英杰已经被炸死在花店里了。这一章中，根据初步的现场勘查情况来看，爆炸疑似由暖炉漏气引起，现场暂时没有找到人为纵火的痕迹，这一切又是怎么回事呢？是那个李欣搞的鬼吗？于是阿柱和佳佳怒气冲冲去找李欣算账，李欣却摆出一副不认识英姐的样子。这时阿柱拿出实锤证据，他已经查到先前跟踪的幕后黑手就是李欣的手下黑神。黑神指挥非法滞留者去指定的地点放死亡卡片，再从网上花钱请学生取走卡片去花店订花，将死亡卡片和花篮送到指定地点，然后就是收到花篮的人都死了。区区一个黑神肯定没有这么大能量，怎么看都像是李欣在暗中操纵。遗憾的是李欣告诉两人黑神已经辞职走人了，这下又死无对证了。这个李欣全凭一张嘴说，说起谎话来都不打草稿啊，真的厉害了。这时小英突然出现，阿柱和佳佳这才知道李欣还有一个病容憔悴的女儿。眼看从李欣嘴里问不出什么来，阿柱转头又去追踪黑神，发现黑婶连夜拖着行李箱逃走了。阿柱又去黑婶做义工的地方调查，结果发现了一个诡异的情报，黑婶是在1月14日左右来这里做义工，而他们这群穿越者穿越回来的时间是1月11日，相差无几的时间让人格外怀疑。接着阿柱又查到一个重要情报，李欣曾在这里担任过精神科医生。阿柱马上走访了李欣曾经的同事，得知他曾有一个好友因为精神问题寻了短见，李欣非常自责，辞掉了工作远走国外，大家都和他断了联系。李欣撒个谎都撒到国外去了，疯女人为了自己不为人知的目的，显然早就筹划好了一切。阿柱这边的调查告一段落，分头行动的佳佳带来了新的情报，他查到了李欣管理的精神咨询院是穿越后1月14日才买的。阿柱马上推理出李欣是想借这个产业增加自己的可信度，让大家相信他一起参与穿越。接着阿柱又分享了他的一个小发现，李欣一直对外宣称和黑婶相识已久，但实际上他们的首次通话记录是在1月14日，这也是李欣收购精神咨询院的时间。很显然这个谎话连篇的女人一穿越就开始策划一场不为人知的疯狂计划，野心真的很大。这时阿柱突然接到电话，黑婶一直关机的手机刚刚开机了，两人根据手机定位找到了汽车站的黑婶。面对追问，黑婶表示他一无所知，一切只是按照李欣的授意行动，还让佳佳和阿柱不想死的话就赶快逃得远远的。他将李欣形容成了无所不知能够预测未来的神明。这个李欣到底什么来头啊，这么厉害还能预知未来？此刻李欣正和一个女人谈话，对方赫然正是白天和阿柱介绍李欣辞职原因的医院同事。原来他给阿柱的情报全是错的，为的就是隐瞒李欣真正的辞职原因。真的不愧是同一个医院的同事，李欣在背后搞的鬼估计他同事都不知道吧，反倒还帮着骗了阿柱和佳佳。被玩弄于股掌之中的阿柱和佳佳再次去找李欣时，这个女人又一次人间蒸发了，两人只好将现在收集的情报带给了其他人，提醒大家多加小心。紧接着阿柱和佳佳开始重新梳理案情，佳佳凭着惊人的侦探小说阅读量找到了一个很重要的思考盲区，其他的死者佳佳都通过了葬礼和现场亲自确认过已经死亡，唯独第一个死的穿越者快递员吉哥只是李欣带来了死讯，并没有亲眼所见。佳佳真的好厉害，忍不住为他点个赞。原来看侦探小说还有这好处，直接将兴趣爱好发展成了事业，真的羡慕了。
后来阿柱查了穿越当天的交通死亡名单，却没有找到吉哥的名字。他马不停蹄找到吉哥家，竟然遇到了完好无损的吉哥。详聊之下才知道对方是吉哥的双胞胎兄弟吉弟。吉弟告诉阿柱，哥哥确实死了，之所以没有申报死亡，是因为一旦申报就要一次性偿还巨额贷款。接着阿柱走访了吉哥生前工作的地方，吉哥的同事小白非常内疚，据他所说，车祸当天因为自己临时有事，拜托吉哥开他的车去送货，这才导致了吉哥改换线路遇到意外。吉哥以前开的车现在也被小白当作遗物一直开着，明面上的调查进展缓慢，反而是大神这边悄咪咪地挖到了一些线索。他似乎一直在托小胡子找某个人，又用钞票从小胡子这里挖出了一个真假难辨的情报。所有的穿越者都是来接受惩罚的有罪之人。真的震惊了，这个剧要不要这么刺激，半夜看鸡皮疙瘩真的都要起来了。里面的人原来还不是随便穿越的，而是有罪的人要接受惩罚。越来越多的线索吸引人想继续往下看了。就在这恐怖的气氛之下，更恐怖的事发生了。穿越者们都收到了死亡卡片，佳佳和阿柱合计来合计去，发现之前配图预告死亡的推理站不住脚。正在苦恼之际，佳佳眼前一亮，她发现卡片上文字所属的章节数字对应的之前每一个人的死亡时间。这次卡片上的内容出自第三章第27篇，也就是说预言了3月27日会继续发生死亡。3月27日正是今天，现在已经无限接近晚上8点，再过四个小时就是3月28日。不出意外，接下来的四个小时左右必定会有命案发生。佳佳的这番推理很有逻辑，一切事件和时间都对应得上。阿柱两人开始联系其他人，偏偏小胡子和小林这两人死活联系不上。阿柱去小胡子家找人的时候，意外发现桌子上写了小林的名字。阿柱怀疑小胡子有不轨之心，立马赶往小林家。此刻的小林正在打电话给佳佳，怀疑自己被跟踪，突然间看到了小胡子，吓得小林挂断了电话。佳佳立刻出门赶了过去，佳佳赶到时正看到小胡子扬起手，小林脸上满是伤口，他的男友倒在地上。小胡子担心事情闹大赶紧逃走，结果迎面撞上了阿柱和他叫来支援的虎哥。真是说时慢那时快呀，幸好遇见了虎哥，没能让他及时逃走。一通搏斗后，虎哥受伤，阿柱已将小胡子拿下。虽然经历了一场凶险，但好在今晚没有命案发生，死亡语言似乎被打破了。阿柱在审问小胡子时出现了奇怪的对话，小胡子说不是他找小林麻烦，而是小林在设局坑他。不过阿柱因为虎哥和小林受伤正在气头上，并没有把小胡子的解释当真。之后再把小胡子送去看守所的时候，阿柱发现天不怕地不怕的小胡子竟然在一个女孩子来看他的时候表现得很不自然，特地转身不让对方看到手铐。另一边，佳佳来看望苏醒的小林，几次患难与共的经历让他们亲如姐妹。小林告诉佳佳，因为他一直怀疑有前科的小胡子有问题，所以小胡子才会尾随报复，险些置他于死地。佳佳带着沉重的心情和阿柱见面，一次次近在咫尺的死亡让他喘不过气来。同时两人又困惑，刚刚过去的3月27日没有死人，是不是说明卡片上的死亡预告被打破了？就这样过了七个月，大家才刚刚放下的心又被小白的命案打破了。这个小白是第一个死亡的穿越者吉哥的同事，根据现场的调查，他的死亡时间很可能是卡片上预告的3月27日。阿柱马上和佳佳碰头，小白之死信息量巨大，当初小白就是和吉哥换车才导致吉哥死亡的。也就是说，如果当初没换车，吉哥不会提早死亡，那么3月27日死的很可能就是吉哥，一切又和死亡预告吻合上了。小白算是命大躲过一劫呀。穿越者们再次聚集，阿柱和佳佳抛出了一个大胆的猜想，李欣因为能穿越回过去，所以他只要稍微注意想关注的人，就能知道这些人未来的命运走向是死是活，因此贪婪预测每个人的死亡时间。就在这时，久违的李欣突然出现，说了一句让所有人胆寒的台词，没错，各位全都是死过的人。李欣最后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结合小胡子对大神透露着情报，所有的穿越者都是来接受惩罚的有罪之人，这就显得有些意味深长了。而小林因为和小胡子的争执也变得越发可疑起来，看似人畜无害的小林似乎隐藏着许多秘密。下一章中，当阿柱和佳佳质问李欣为什么要这么做的时候，李晨也只是云淡风轻地说他想做个试验，
看看人的命运究竟是天定的还是可以改变，还得意地炫耀着接下来的那一个会死得很惨。大家又气又无能为力，到底是要在恐惧中等死，还是要求饶存活呢？当佳佳以为下一个死的会是他崩溃大哭时，李欣却告诉他下一个死的不是他，而是小林。小林最后是被谁杀害的呢？我们下集再见分享。喜欢节目的观众老爷们，请点赞关注吧，可以第一时间看到更新哦。